请黄国昌委员质询。谢谢主席，麻烦有请部长。部长请。黄委你好。部长你好。第一个问题啊，今年税务人员奖金编多少钱？我上面这数字对不对？13600万，1亿3600万。对。没关系，你数字慢慢对啊。你知不知道立法院之前有做决议，没有法源基础以前不能再编？那这一部分呢，我想就是说，因为相关机关都有类似的奖金呐、啊。那我们你不要把其他机关扯进去嘛。我现在是请教你，知不知道立法院之前有决议，没有法源以前不能再编。有吗？知不知道？那对不起，部长，你没有回答我的问题。您知不知道？晓得。您晓得吗？那为什么在编？立法院的决议不是很重要，不是可以无视。因为后来立法院大家还是同意啊，要编的。立法院所谓大家同意，我不知道您讲的大家是谁了。我的立场很清楚哦。我在之前4月份质询的时候，我已经讲过了。如果没有法源的话，这笔奖金不准编，你们今年又在编了，那本席一定提案全数冻结，到有法院依据为准。我认同了税务人员要不要有奖金这件事情，大家可以合理的讨论。你要留下一些优秀辛苦的税务人员，给他们适度的奖励，我也赞成。但是法治的原则就是法治的原则。我希望财政部，你们如果继续要保留这笔奖金的话，该提什么修法，负责任的赶快提出来。部长提出修法有没有困难？还是你有困难需要本席帮你提？因为这一部分啊，因为牵涉到，因为不止我们财政部而已啊，还有很多其他机关，他都同样都有华氏化的问题。对啊，那我们就行政院一次提修法，不是很清楚吗？是。部长赞不赞成？我们希望这样子啦，因为所有机关都有。不是你希不希望的问题啊，今年预算马上就要处理了。部长，我郑重的给您一个很好的建议啊。是。行政院院会的时候，把这件事情提出来。那行政院如果要提修法，负责任的提出来。那行政院如果没有要提修法的话，代表这件事情对他来讲不是那么要紧啊。啊，你们如果自己都觉得不要紧，到底立法部门还要一而再、再而三的容忍这种没有法制化的奖金到什么时候？下一个问题，地价税课税的标的啊，还有请教一下部长，应该是税务的专家，是土地的本体，还是对土地使用支配所管理时产生的使用收益之息？没有，土地本身。你确定吗？对，因为你地价税对土地持有税嘛，因为地价税是一个持有税。来，地价税的性质是对于土地的应有收益课税，这个是对于土地可支配管理的使用收益孳息利益课税。这不仅仅是税法的专家讲的，它同时也是我国最高行政法院，这也是我国最高行政法院对于整个地价税它的本质所做的意见表示。我现在告诉你的是，不管是理论或者是实务，它课税的本体不是财产之本身，而是财产应可得之收益。这个观念很重要。为什么这个观念很重要？来，公共通行的巷道，像我现在图上面所示的这些，部长你觉得应不应该课地价税？法定空地那个 是不需要的，除了法定空地以外，应该是还是要。好，现在部长您的法律见解是说，如果是法定空地的话是需要课税，如果不是法定空地的话就不需要课税。您的意见是这样吗？这个是根据目前
现行税法的规定了。根据目前现行税法的规定是这样没有错。我现在就要请教你，为什么计程道路同样是公众不特定人使用的交通目的，计程道路可以免征地价税，法定空地作为道路供不特定人使用，他自己没有任何使用收益之可言，他为什么还要征地价税？你们现在在有关于土地税减免规则，因为这个是规定在行政命令里面，是你们做的决定，所以我现在就要挑战你们这个决定的合理性跟正当性，来部长说明一下。因为它属于建地的一部分呢、啊，当初啊，所以说就应该可以。你的意思是说，保留的法定空地，即使供不特定公众之使用，也应该成为地价税课税的标的？你的意思是这样吗？你区别的正当性基础在哪里？我们要谈租税公平。你就要告诉全体的纳税人，我们的区别对待有个理性的基础嘛？现在我正在请教财政部，你们土地税减免规则在这边做区别对待的理性基础在哪里？可不可以说明一下？不是、啊、部长，你自己如果连这个减免规则你自己都没有办法辩护的话，那你要怎么说服大家、啊？没关系啊，署长你要代答也可以啊。我简单说明一下，其实当时这个土地税减免规则之所以把那个就是属于一般就是建筑用地，然后后来建筑完成以后提供给公众使用的土地排除于这个免税的规定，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呢，当时在整个建筑使用的过程当中，它就是一个建筑使用的面积。然后呢，虽然后来它开放了一些，就是依照建筑法的规定开放了一些空间供这个民众大众使用，但是毕竟它还不是一个就是我们一般公众的道路用地啊，所以当时之所以没有啊，一般的公众道路用地，即使是私人的土地的话，只要是计程道路的话，你还是免征地价税啊。这是属于私人的土地，这个性质不用再争执了。那我现在的问题是说，同样是私人的土地，那只因为它是法定空地，所以你就要课征地价税，你区别对待的正当性基础在哪里、啊、我到现在还没有听出来啊。这个跟委员报告，其实这个当时也有那个就是相关的地方政府提出过修正的建议，那我们也有去洽过，因为这个是属于地方税的税基，所以我们也去洽过各地方政府的意见，那部分的地方政府是还保留这个应该来哪些地方政府赞成，哪些地方政府反对，可不可以公布？因为你现在把皮球踢给人家了嘛。那委员，我们是不是我现在请教你的是区别的正当性基础在哪里？纯粹从税法的原理来讲，你讲不出来，你把皮球踢给地方政府很好，哪些地方政府赞成，哪些地方政府反对，是不是可以公布出来？我那个因为现在手边没有这资料，没有关系，你会后给我，事后提供给你，你会后给我就好了。好，我要另外一个跟你讲的是什么？你们告诉我说，法定空地是申请建筑获准的必要条件，巴拉巴拉巴拉，那所以什么？所以你们维持现行的规定。我要问你的是，骑楼走廊公共共通行，你们收不收地价税？我们是有减征的。对啊，那你骑楼走廊一样啊，一样啊，是私人的土地流出来供公众通行，你们有减征啊？那你们其他法定空地是，如果是道路不准减征，如果你把它搞成骑楼可以减征，我的老天啊，这个理性的基础在哪里？从我们刚刚的讨论哈，从我们刚刚的讨论，财政部大概是讲不出一个道理。那你现在要把责任推给地方政府没有关系，会后哪些地方政府反对让公用空地供公众使用的竟然不能减免地价税，把那些地方政府的意见让所有社会大众知道。来，最后一个问题，那个电动车啊货物税啊的减免，我们之前啊为了要绿能嘛，环保，那因此在2011年的时候有修法，那现在延一次了以后啊，我们现在电动车货物税的减免到明年1月27号就落日了嘛。对。那你看减免的税额，小客车太旧换新三个月就减免了5亿，
电动车两年才两亿多，那接下来财政部的整个政策的方向是什么？还会继续减免吗？这一部分呢、啊，因为我们尊重主管机关，事实上我们很早之前呢、啊、就洽了经济部一件，他一直还没有回复。你什么时候洽经济部的？9月2号。我们九月就洽经济部了。那这样子要拖到什么时候？我的意思是啊，如果要再公告延长的话 ，deadline 到什么时候？Deadline 到什么时候？那这部分呢、啊？因为涉及修法了。然后呢？没有啊，他说行政院可以视实际的情况决定是否延长减免年限啊。啊，你们什么时候要做决定？那当然，我们就配合经济部。经济部一直不过来，我们不能说帮他，因为这个。是产业政策，他需不需要对于电动车来免征货物税？是他要先提出来嘛，我们在评估嘛。这个我了解了，是、哦、部长，我今天提这个问题给你，我不是在怪你啊，是我要让你有个机会跟大家讲，是经济部在摆烂。那我给你一个良心的建议，你们不是每个礼拜都有开行政院院会吗？是，行政院院会的时候提出来啊，问经济部啊，说你什么时候要做一个政策的决定，你可以让全体的国人。大家有一个心理的预期吗？知道我们现在的行政院整个政策走向是什么吗？在行政院院会，你们开行政院院会可以讨论的事情，每个礼拜碰面应该不是行矣如仪吧？各个部会之间沟通的事项可以直接提出来谈吗？我想我们直接跟经济部也可以沟通了。对 啊，你之前没有跟经济部沟通过吗？我本身还没有跟部长沟通啊。好，那就麻烦部长哦，先去找部长沟通啊。如果他还是继续这个样子的话，可能提到行政院院会，好，大家讨论。你总是给大家一个清楚的政策方向，这样好不好？可以。OK， 好，谢谢部长。谢谢。